在宁波慈溪罗家庄路附近，记者见到了石先生的哈弗车，拉开车罩，引擎盖下方一片焦黑，座椅等内饰也几乎烧光。石先生介绍，4号下午2点多，他从亲戚家回来，把车停在了这条路边。3点03分时，收到了行车记录仪监控报警。因为我的行车记录仪上有一个司机卡，然后司机车有震动，那个卡会把相关的信息放到我手机上，手机会有一个提示有震动。是什么内容？就是说你车有震动。我大概看了一下照片，我靠，我说前面已经在冒烟了，我就赶紧出来的话，但是火已经完全烧起来了。石先生说，他从家里跑出来，只用了不到半分钟，拐到这个路口时，看到车子已经烧起来了。他准备去后备箱拿灭火器，邻居劝他不要过去。围观的一些群众嘛，他叫我不要过来，太危险了，所以说我就只能看着他烧了，然后我就打了119。5分钟内，消防员赶到现场将火扑灭。至于起火原因，目前还没有确定。石先生告诉记者，他是江西人，2017年在杭州工作时，从当地 4S 店购买了这辆车，上了嘉兴牌照，最近在慈溪使用，一共开了13000多公里。我觉得应该是质量问题吧，因为我车停在这里，车也是锁着的，没有任何一个动的状态或者怎么样的一个状态在那里，它怎么会着了呢？你车里有没有放什么易燃物？没有，我不抽烟的。然后车上是有一包烟，这个烟呢是我过年的时候给亲戚朋友那样子，所以一直放车上都没拿出来。没有打火机，也没有香水什么，全部都是原装的这个配置吗？行车记录仪是有加装一个的，就是装了一个行车记录仪。可能是行车记录仪这个。我觉得应该不是行车记录，因为我不是很专业嘛，我只能从我一些常识来解释嘛。因为车子的火是从引擎盖里冒出来，并没有从里面开始烧起。火起来以后，行车记录仪还拍到了着火的一些画面，说明行车仪是稳定的在工作的。记者了解到，当地消防部门正在等厂家派技术人员过来对车子进行拆解检测，之后会出具鉴定报告。石先生也拨打过哈弗客服电话，目前慈溪当地一家哈弗 4S 店正在和石先生对接此事。因为我只希望这件事情快点处理掉嘛，因为对我生活是有影响的。因为昨天我也想了，真的很后怕的。然后我第一时间给你勘察过，然后你的信息所有的我也已经反馈上去了，该做的资料我已经做上去了，好吧？然后这边厂方已经说他会及时派人过来。后来，记者通过哈弗品牌公关经理了解到，厂方和车主约在5月8号和当地消防部门一起对车辆进行拆解。188红建记者报道。